人请教早，欢迎收看今日10月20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先一开始，咱来关心新北上溪虎霸潭的意外，代志发生到今已经超过72点钟，目前还有2个囡仔还未找到。新北市长侯友宜是表示，救援行动未放弃，消防局会加派卡手去找找，希望量早找到。已经真暗嘛，有关咧找找。虽然过黄金72点钟救援时间，圣路女童甲圣凡小女依然无下落，不过搜救人员无放弃任何机会。只找到女童的鞋甲雨衫，新北市长侯友宜伫面车写72点钟咯，鞋还咧等主人转来，不过依然未放弃，会尽力找找，互囡仔转去爸爸妈妈的身躯边。消防局也针对较深的水区来找找，希望能伫今仔日完成2个囡仔的救援任务。大概规划了14个点，13条线。那么在搜救过程当中呢，我们对于比较热点的一个区块，大概划定这个区域。那么区域里头，我们会使用无动力的一个橡皮艇，再配合我们的这个潜搜。在法师的带领之下，离咱的姓蔡女童家属登去找到女童的廖北溪水穴引魂，现场气氛哀切。另外边的搜救工作依然在进行，找找失踪的姓刘女童。伊爸爸伫朋友的陪伴之下，19到案发地点的附近供庙拜拜，祈求有奇迹发生。请土地公帮忙找一下妹妹，就这样很简单。好，谢谢。爸爸情绪有没有比较平稳了一点？有。即摆造成4个人死亡，2人失踪。侯友宜请教育局检视中小学的户外活动，清查共款的民间业者，了解营运状况。要求类似的户外营队活动或课程，务必要检核活动的流程，事先会勘安全，师资的证照、保险。所有的户外的教学，我们会加强查核。营业项目里面具有登山向导业，公司是295家，商业登记的部分大概是78家。我们会逐一看看，就是说他们登记的营业项目跟他们实际营业的一个情形。险境调查专案先锁定3名股东，前后构限第4个姓5个股东18到4方分钟作笔录，顺后撤回。警方强调，也陆续传唤证人到案调查清楚相关的刑事责任。记者综合报道。有一个网络红人，伊是合作小玉，伊利用 AI 电脑技术，把失踪影片的主角的面换做别人的。受害有艺人、政治人物甲网青，伊则甲换过面的这影片摕去卖，受害者有上百人。总统蔡英文伫面册讲，政府会推动修法来阻挡这款代志。行政院长苏贞昌嘛讲，目前的处罚真正是伤轻啊。所以法务部长蔡清祥表示，1个月内会提出修法送行政院审查。总统，列表案要怎么修法？网络小玉利用Hypertext 换面技术，将女性网红政治人物后坐到上到本案影片，伫网络贩售盈利，受害者800人，骗取网红艺人名称、女性政治人物。总统蔡英文表示，将对换面色情犯罪等多种类型的网络性别暴力，将中心盘点法规，研议推动修法工作。面对立委追问现行法敢是伤轻？法务部长蔡清祥19表示，已经启动修法，1个月内会当送行政院审查。是1个月可以吗？1个月，我们法务部可以提出来，送到行政院。哦，这个院长啊，这是很多社会上的人的困扰了。对，委员，这是高科技哦，拿来犯罪就没。报警检调，即会当依法起诉小玉等人散布猥亵物品罪甲妨害名誉罪。散布猥亵物品罪，上当指出2年以下有期徒刑，也会当换扣罚金无代志。因为受害者之一的民进党立委郭家儒指出，无经过本人同意发布的 AI 换面影片，无人会当接受。这就是变相散布假信息的行为，所以用旧条文来处理新形态的网络犯罪，有制约无相当的纪律。不止我
也有很多的公众人物，还有知名的女星艺人。那所有的人其实对这样的行为都是非常的生气，而且绝对不能容忍。那社会也应该要共同提出谴责，并且应该要遏止这样子的行为。中华民安团体最近几年积极推动的侵害个人性私密影像防治条例草案，几下会颁布由外等待立法院审查。立委强调会立伫换面犯罪，保护当事人。民团发声，政府应该重视新兴犯罪问题，量早完成修法。记者综合报道。做伙关心天气，今仔日北部、东半部云较高，各地早暗较凉冷。咱做伙来看云图。今日同款是透偏东北风，各地拢是侪云到好天。北部、东半部有局部地暂雨，中南部的山区过昼了后毛地暂雨。今日温度甲昨昏是差不多的，日时较舒适，早暗较淡薄凉。今日早起上低温是出现伫云林是19度之。若各地日时开始高温大约是28度至31度，日时暗时温差较大。若明仔载拜四，风面就瓦紧，明仔载北台湾东部会变天，会落雨，温度嘛会下降。风面会影响到拜六，北台湾搁湿搁凉，落雨嘛会较明显。镜头来屏东雾台乡真出名的烟花王破病啊！叶仔是一直落，规丛即嘛拢打起啊！县府赶紧请树医生去替烟花王治疗，也毋过因为长期欠水，树身、树枝拢已经打起啊，恐惊嘛已经救袂回来啊！大量的白虾扫来扫去，这丛烟花树的树身和树枝拢已经打起，这毋是一般路边的烟花，是屏东雾台部落的烟花王。今年2月花开煞了后，叶仔就开始落，到当叶仔都已经落了了啊。所有的一些树枝啊，或是根本都已经受害了。切开的部分大概都已经是褐色、褐化也会非常严重也就是说应该是真的是没救了。为着救这丛烟花王，屏东县府特别请树医生梁文静教授来看。不过因为长期欠水，规丛树仔已经无水分，也受到白虾霜冻。樱花王恐惊是已经救袂回来啊！其实这个樱花王是我们部落里面代表性的嘛。如果没有樱花王，我们这个生意有差呢。游客就减少了嘛。这一棵树虽然不是列管的老树，但是事实上这对于雾台的观光还有当地民众的情感是很重要的一棵树，所以县长要求我们赶快带老师来。好好的关心一下这棵树，顺便也要把附近几棵樱花王子、樱花公主也去检查一下。雾台乡的樱花王是台湾在种的山樱花，已经活超过60冬。当年开花的时，拢有真侪游客特别来行踏翕相。即马樱花王规丛徛黄，基本烦恼在地观光受影响。不过农业处嘛有请牛教授特别检查附近的樱花王子和公主，希望会当保护生态，也维护珍贵的观光资源。记者综合报道。介详情，咱做伙关心今仔日的早报重点，先来看联合报。财政部公告，今年度基本生活费是192000块，比去年加1万块。伫每年5月份报税就会当适用，以一口罩4个人报税，税率算5%，用5%来算，大约会当减纳2000块的税金。全国有229万户会当受惠。来看自由时报。受远东航空公司防挖空影响，公司的负责人因名下资产即马陆续互法院拍卖。淡水小坪顶宽油郡有105户会互拍卖，这是咧目前咱全台湾单一社区厝间拍卖数第2济案例。来看中国时报，受疫情影响，即马疫情影响全世界，咱台湾即马共款是依次严格的边境管制。桃园机场今年1月份到8月份服务量大约是61万人次，估计讲今年出入境的人数会创下1979年这场机场开站以来新低。台北国际旅游展览特别举行啊，不过今年报名的单位敢若800多个，是30年来上少的，而且航空业者根本拢无去排单。有台商伫中国驻预防社倒来咱台湾了后，敢有法度共款嘛摕到驻过预防社的黄卡？疫情指挥中心即马是表示讲，伫台湾有注射的人才有，伫外国注射的拢摕无。毋过伫国外若是有做过 WHO 认证的6款预防社，倒来台湾拢准算，会使去登记讲已经做过预防社。
19新冠疫情佫增加6例，一个本土5例境外零死亡，其中一个境外凤城市金矿党组为美国返来隔离期间确诊，按国指挥中心无愿意证实。他是境外移入的个案，所以不管他是什么样的大老板或者什么样其他的身份，其实能够匡列的对象，并不会在社区当中有影响。国内传出台商驻2支中国疫苗，国药甲科兴所成功换国内驻疫苗的小黄卡。按国指挥中心表示，国内的小黄卡只有记载 AZ-BNT 莫德纳高端，只记录国内驻的记录。另外，国外驻疫苗，台湾只开放世界卫生组织 WHO 核发，紧急使用程度的6种 AZ-BNT 交生莫德纳加中国国药科兴，因伫全国性预防注射自行管理系统补丁，这是有效的，唔免过对家做疫苗。个事实的认定就是有这样子打过这样的疫苗，但对于说怎么样承认，那还要再另外再研究。农历春节，台商等下台湾国外做过2剂疫苗，是不是比照机组员5+9检疫规定呢？但其中表示，2种的思考点并无同款，爱国研究。另外，上新组疫苗不良反应事件统计到10月为止，增加85例，其中非严重事件有49例，严重不良反应事件有35例，增加1例死亡是62岁，自 BNT 了后3天死亡。另外，第12轮公费疫苗已经开放预约登记。指挥中心提醒，这摆分2阶段预约。第1阶段若无预约到，会用等第2阶段搁再预约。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甲乡亲咱做伙关心目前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从疫情爆发到今，目前伫全世界确定病例已经超过2亿4千万例，死亡人数超过492万人。来看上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是新增加6例，目前咱台湾计共16343例。中国的病例有96000多例，日本是超过171万例。目前伫全世界病例数上侪国家前3名是美国、印度甲巴西。美国已经超过4500万例，印度超过3400万例，巴西超过2700万例。欧洲的国家伫英国嘛超过853万例，法国是超过719万例。来关心英国的疫情，佫出现几支较紧张啊！因为19号通报过一日新增加223个人死亡，确定病例嘛有43738例，算真悬。若专家嘛讲，今年7月份有发现 Delta 这款变种病毒有出现 AY.4.2 新的病毒株，最近新的病例占10%。若伫纽西兰、奥克兰城，过一日新的确定病例嘛创下新高。因的总理阿尔登是呼吁民众要赶紧去注意风险，安尼才会使唔免封城。另外，伫俄罗斯最近的疫情嘛无乐观。英国过去1礼拜，逐天平均新增加确诊数超过4.4万人，比前1礼拜增加16%，死亡率也无乐观。过去1礼拜911人过身，比前1礼拜增加15%，也是为3月7号以来1礼拜死亡新高。单医方面，这礼拜921人，比顶礼拜增加10%。英国卫报报道，主要是还未做疫苗中学生族群感染性悬，看甲高龄甲较危险的族群。50岁以上族群上济，专家最近也咧注意，今年7月发现Delta 主变种 AY 数字，佮叫做 Delta Plus， 伊伫最近新增加确诊数当中占10%。目前在做相关的研究，希望进一步了解伊可能的威胁有偌大。目前纽西兰7成人口完全做疫苗，不过上大都市奥克兰19号通报疫情以来，一天上侪新增加确诊病例。当局的封城措施延长至少2礼拜。总理阿尔登呼吁民众赶紧做疫苗，较早结束安尼生活。The cases that we're seeing in Auckland right now are not confined to one part of Auckland. They are across 124 suburbs. 疫情无乐观的俄罗斯19号通报过去24点钟将疫死亡超过1000例，也是自疫情以来单日新高。迄一天也有超过3.3万人确诊，也接近历史纪录。当局拍算，工作场所关1礼拜阻止疫情。На всей территории Российской Федерации с 30 октября 2021 года по 7 ноября 2021 года включительно неработающим и невакцинированным пенсионерам с просьбой
нахождение дома на самоизоляции и выходу на улицу только в случае крайней необходимости. 克里姆林宫也呼吁赶紧去做疫苗。另外，部分地区发生在餐厅、博物馆甲其他公共场所针对做过疫苗或提出证明的人，或者是体检阴性的人引入去。公司新闻黄慧玲报道。南韩甲日本拢证实讲，北韩伫19早起昨早有发射一粒飞弹，这嘛是北韩今年第7届发射飞弹。上新的消息是，北韩的官方媒体已经证实讲，3分因将是成功发射一粒新型的飞弹，所以联合国的安理会已经决定伫今仔日要召开紧急会议，讨论北韩的情势。南韩联合参谋本部19证实，北韩伫当地时间19早起10点17分，为境内的咸镜南道新浦市一带向东海至少发射一粒弹道飞弹。南韩军方较晚确认，北韩发射的是会当为潜艇发射的尖射弹道飞弹 SLBM。详细情况，南韩甲美国也在进行分析。这是北韩今年第7摆试射。日本批评北韩违反联合国国旗，严重破坏区域安全。新任首相岸田文雄对此表示遗憾。では私の立場から予断するのは控えたいと思いますが、引き続き事態の把握、情報収集、これはしっかり努めていかなければならないと思っています。北韩最后一摆试射尖射弹道飞弹是伫2019年10月，迄当时为水底平台发射一粒北极星3型，射程大约1900公里。就伫北韩19试射的前几点钟，美国甲南韩代表才伫美国华府针对北韩问题举行会谈。佮表示，美国就继续甲南韩讨论朝鲜半岛终战宣言议题，同时也强调美国对北韩无敌意，对无条件中期对话持开放态度。The U.S. continues to reach out to Pyongyang to restart dialogue. Our intent remains the same. We harbor no hostile intent towards the DPRK, and we are open to meeting with them without preconditions. 이 인해가 깊어졌다고 생각을 합니다. 양측은 앞으로도 긴밀한 협의를 지속해 나가기로 하였습니다. 北韩最近定试射表示领导人金正恩的核武威胁，有关是美国外交政策的重大挑战之一。南韩、美国甲日本三方的情报首长19伫首尔针对北韩问题举行无公开会谈。南韩也当咧举行韩国史上上大的国防博览会，佮准备伫2月试射头一款国产的太空发射载区。公司新闻景观庆编译。日本的珍珠公主伫后礼拜要结婚啊！伊甲伊的未婚夫已经3档无见面，拜一的时总算见面。若伊的未婚夫伫拜一的时，嘛有去拜见伊的丈人丈夫，而且珍珠公主嘛有去参拜，向皇室的祖先报告家己的婚事。若结婚了后，珍珠公主会变做老百姓，会脱离皇室。长长的头毛剪掉，拍内裤带穿西装，日本皇室准驸马萧锡贵佫出现伫镜头头前时阵造型有真大变化。伊10月透早7点外就离开伫横滨的徛街，去东京赤坂有兄弟秋小宫。今日小室さんは赤坂御用地を訪れました。眞子さまはお住まいに隣接する赤坂東邸で妹の佳子さまと共に小室さんを出迎え。およそ3年ぶりに再会されました。两人婚嫁3年，总算见面。萧锡贵随后拜会珍珠的爸母，也就是文仁亲王甲纪子妃，搁伫下晡1点钟前离开。日本共同社报道，萧锡贵可能向准岳父岳表报告美国生活甲如何处理厝内底金钱纠纷。珍珠公主甲萧锡贵2017年就订婚，不过准亲家母逼出这部见小台受社会批评，婚期延到即马。一直到这个月初，将来听者正式宣布两人会伫20日完婚。末永いご多幸と皇室の一層のご繁栄を心よりお祈り申し上げたいと思います。珍珠公主结婚前1礼拜也是行程真济，伊19透早去凤阳的宫山三殿参拜祖先。以前日本公主结婚之前，将来听会办各项仪式，不过这摆考虑社会反应，伊的婚事没有任何公开仪式，全部以私人形式进行。伊自己会向德仁天皇翁某报告婚事，如果拜访上皇明仁翁某，日日甲萧锡贵登记结婚，甲时阵会脱离皇室，成做平民。搁伫迄一天，礼拜一，萧氏珍珠的身份公开出来。公司新闻，徐婉玲编译。
今日国际上还有啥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捷克的总统济万破病，伊住伫家护病房，伊总统办公室的主任涉嫌隐瞒这项重要的消息，即马互警方调查。来关心美国参议院通过法案，要求拜登总统爱制裁危害南海稳定中国的人士。来关心中国军机接入侵咱台湾空域。欧盟即马是表示讲，中国对咱台湾的举动危害欧洲的利益，未来要加强甲咱台湾直接，要增加甲咱台湾的经济贸易合作。今头等下国内，这礼拜气味介绍已经起到3年来的新高，受国际油价也有原物料拢在起价影响。咱国内餐饮业者也有做糕仔饼的业者，拢表示讲无得卡嘛爱对得起。经济部长王美花是表示讲，政府有上机制咧控制油价，目前咱国内物价算稳定。另外，针对军公告调关薪水的部分，行政院长苏贞昌表示会赶定年底进前来定案。整个心好像在那个亥时钟一样，焊过来焊过去，有没有？这上去都不晓得下来呀、很担心啊，冲击很大的啊。去年才告诉化价袂消，受到国际油价起的影响，这礼拜国内油价一捆起8角，95无盐汽油来到每公升31块，创换3年的新高，连带影响物价也对得起，民众真有感觉。平常有记账啦，所以那个生活费啊，然后就会总支出就会变多啊，那就会有感觉啊。那油价国际原料起，随着需求型通膨压力升悬，餐饮业拢宣布起价。民生物品含备原料，属于进口的面粉、麦达起上济，像面粉已经起2成，烹店用量济，冲击成本，小型店家也只会当眼睛。那涨最多的其实目前是面粉，那其实里面原来的原物料像奶油，那或者是说你其他的搭配的东西，它本来就也不便宜了，它并不低啦。那接下来可能还有会预期就是基本工资还在调涨啦。那这些再加上去，当然可能会有一个预期，就开始做调整了这样子。外界烦恼油价物价相起，增加民生压力。国民党立议党团甚至呼吁冻起油价。经济部长王美花表示，政府有2项机制控制油价，虽然国内物价相对平稳，也不过油源会势利应用。我们有亚邻国最低的这个机制，还有另外油价的稳定机制。另外，每年基本工资起5.21%，月给由24000调升到25250块。军公告调薪什么时阵会定案？行政院长苏贞昌表示，调薪方向已经确定，好多爱由委员会审议，应该会伫明年1月初1进行定案。记者综合报道。那明年县市长要选举，国民党要参选南投县长的人选，即马已经出来啊，是由民调较悬的现任的立委柯淑华要代表国民党来参选。民进党的部分目前蔡培慧、陈纪恒拢有想要争取，不过人选的部分是要等到11月份，民进党的全大会了后才会当确定。国民党南投县长初选电话民意调查19公布，立法委员柯淑华赢，代表南营出战。共党竞争对手立法委员马文君也出席，表达尊重民调结果，会全力支持柯淑华。展开各个乡镇市长的这个人选的整合，在明年的5合1的选举，我们在每一个职务上，我们都会尽快的就定位展开所有的人选备战，这是我们要共同努力的方向。现在他在民调得到大家的支持，我们也在这里期待淑华可以代表我们南投县，可以再稳住我们南投县长的这一席。国民党的代表已经出来，随时展现团结的气势。但是民进党方面，行政院中部联合中心执行长蔡培慧加集集院长陈纪恒2个人拢要竞选南投县长。虽然讲还无代表民进党，不过对柯淑华表达祝福，希望来一场正式论战的君主之争。能不能够看到问题、解决问题？一个是去了解以及挑战任何一个候选人的专业度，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希望创造的是南投长期的发展，而不是个人权利的追求。恭喜许淑华立法委员代表国民党来参选南投县的县长。那希望说未来我可以跟他来一场君子之争，然后共同为南投提出更好的愿景，然后着重更多政策的论述。国民党南投县长参选人柯淑华表示，最近会提出县内13乡镇的观光、交通也甲社会福利的政策白皮书。若是民进党人选是透过协调，还是经党内初选机制，会听候11月中全国党代表大会了后才会知影。记者综合报道。
继续关心咱国内的本土病例数，昨昏咱的本土病例有新增加1例。目前咱台湾的本土病例目前计共14585例。咱来看伫各县市的分布。目前咱台湾的病例数超过4000例，县市有新北市，伫新北市即马是6929例，台北市是4868例，超过200例以上的所在，伫桃园是798例，苗栗549例，基隆316例，彰化274例，伫台中是207例。目前咱全台湾的本土病例加上境外病例，计共16343例。本土病例部分是占14585例，这是疾管署上新的统计。来关心国军嘛有投入防疫工作，其中国防医学院的有防医学研究所就公开研究成果，包括因开发抗原快筛试剂，也佫有全自动的基因检测系统，而且即阵已经把这技术拢转予民间使用。疫情影响全球，科技部为去年6月投入1.85亿成立防疫科学研究中心。国防部医学院核选参与的5间其中1间，也互原本比较神秘的国防医学院预防医学研究所公开。19公开研发成果，包括开发 SARS-CoV-2 抗原快筛纸碟，已经技术移转予民间，也甲开发 AIO 全流程自动化基因的检测系统。国内有超过40间医疗院所伫使用。去年刚爆发之初，对这个病毒还不是很了解。所以我们在第一时间就在我们的第4等级的防护实验室就已经将病毒分离出来，同时培养、定序并分析，那提供后续的一些研究。学者分析，国军新起的 P4 实验室，毋但是预防，也会当做台湾甲世界交流防疫上坚强的后盾。国防部是讲，新型 P4 实验室会成为亚太新型传染病的领先指标设施。学者认为，包括着拟体、基因序列，拢必须有所突破，值得期待。记者综合报道。继续关心高雄城中城大楼火烧厝造成46个人死亡，检察官伫昨下晡时指示监视人员登去火场。即马嘛发现讲，这火灾会遮尔严重，主要原因是1楼放真侪乌托摆，这火一烧全部拢倒起来，那每一层楼的防火门嘛拢互拆掉，所以乌烟这日头冲对楼顶去，造成遮尔严重的伤亡。监视人员来到城中城大楼，向检察官指示再一次检视，好亲像导火1楼环境，无回答任何问题。为了查清楚责任，市政府组成行政调查小组，18家警大教授以及科大教授等人到火场勘查，传出通往12楼的安全门口封死，无法度进出。也好亲像找到灾害主要原因是1楼停放50台机车，形成火灾时阵的助燃物，也甲大楼内底的防火门拢拆掉，无法度有效防灾。不过参加2学者无愿意证实。炸的无一样，炸的呀，那不是最近的事啦。我过去就。还是真的无一样。这里。哎，搬入人家楼。如何讲一寡防火门早都无异啊？透过内部结构图，就会当看到1楼中央就是停放机车的所在，数量至少50台。机车倒起了后边的电梯、楼梯拢无防火门，也是敢若用插门扎起来。也使得火甲火粉都一直往楼梯、电梯冲起去，才造成严重伤亡。防火门它没有办法阻隔烟热，当然是很重要造成伤亡的因素。那机车呢？它如果被引燃的时候，它的火会变得很大，火必须要有燃料。可是烟只要今天它只要烧起来的时候，它只要有热量，它就会把它带到每一个角落，而且烟是无孔不入的。所有的这个城中城个案的这个行政调查都在进行当中，我一定会给社会一个很清楚、完整的一个交代。城中城火灾死者未少是因为去互火粉砸死，防火门去互拆掉，是毋是主要原因？市政府爱去调查，惊讲这种代志搁发生。19楼区无管委会大楼开始检验的第2天，也持续拆除阻碍都市的一寡障碍物。伫这礼拜，包括全市拢总22栋20至30年的楼区建筑物全面检查。记者综合报道。城中城大楼火烧厝造成严重的伤亡，高雄市政府嘛开始在稽查较旧的一寡大楼。即马是发现这大楼有的所在问题较大条，亲像讲爱改善消防设备，上无就爱开上千万。嘛有一种大楼是规栋大楼有一半的徛架拢无人住，要找厝主真困难。
高雄这栋大楼已经35年，全栋607户拢是套房，住户敢若地上权，土地是市政府的，每个月管理费一平收55块，每一户管理费上侪1000块。不过一寡住户因为拢是细厝的，要开会都无简单。整合到民国90年才正式成立管委会，这个联合起早了后，需要改善的消防设施至少都要2600万，也互大楼无法度负担。15年前就已经有找人来估价我们的消防就要1300多万，那你现在2600万花得起来吗？我这里跟贫民窟一样哎。总干事讲，旧大楼维修济，佮加上人事成本、管理费往往存无偌济，改善设施，逐项都爱钱。若做市政府真正爱人负责，归去改善管委会。有管委会运作都这么困难啊，有一寡无管委会住户，也是希望会当成立较安心。我们的房子太旧了，我们的经济能力不够，所以没成立管委会，但不够资格。切开铁门，再个程度杂物，市政府看局处动员，10月开始开闸专区34栋无管委会的老旧复合式大楼。城乡城所在地理论讲，历来有18栋大楼无管委会有几多栋，为着有人管理，建议住户先成立自救委员会。大楼无够什么装备，啊是安那袂符合。哦，这嘛是爱处理。哦，但是若成立自救委员会是一个暂时讲，莫讲有人管装备，无人管较好。针对无管委会大楼，高雄市政府要修订自治条例，加强行政管理法的部分。法制局也表示，会赶伫这个会期送审，无管委会的公寓大楼也修订为有法则。记者综合报道。经过10多档的讨论，彰化市区的铁路高架化工程18伫国发会进行可行性的评估，这嘛代表这个案进入开发的程序。完工了后，总长是9公里半，沿路会拆掉4座天桥、4座滨高道、甲4座车用的地下道。若钱的部分，彰化县政府爱家己出一部分。讲到滨高道带来无方便，伫彰化火车站排班的客运车司机真有感觉。边高道等真久，搁而且有当火车慢分，有当开来到边高道中无代志动起来，咱拢唔知影半行，伫遐观光直直等。上下班要等很久，如果就是高架化的话，就不用等那个铁路啦。彰化市区的永安街车来去，也毋过边高道的零下一响，人甲车拢爱停几啊分钟。彰化市区的民众期待铁路量早高架化，总算等到好消息。国发会18召开委员会。经过真久的讨论，通过可行性评估案审查，宣告高架化工程进入实质开发程序。平面的话，它会影响到铁路沿线两侧的一个都市阻隔哈，那影响到都市的一个发展。未来能够实施的话，可以来改善沿线的一个都市发展，然后呢，也可以进行都市的缝合。彰化市的铁路高架化工程，北纬大渡溪南环，南到大埔十字沟，全长9.5公里，完工了后会当消除各4座的路桥、滨高道甲车行地下道。新设金马甲中央2座通勤车站，也毋过原先规划是2条铁轨路，考虑营运规划改做4条铁轨路，预算就增加100多亿。彰化县的自偿率为3.03%提悬到7.01%，增加我们未来铁路腾空之后的土地的一些收益，来降低我们彰化县政府的负担。那我们县府会来逐年编列相关的经费。彰化县府表示，虽然对财政是一大考验，也毋过透过都市计划开发，增加土地效益，加减少征收经费，达成都市联合的目标。那工期顺利，预计伫2032年完工。记者综合报道。地方放送头，咱镜头来屏东。屏东的屏北高中学校内底的生态真丰富，卖生粉鸟仔去做收。若粉鸟仔是上喜伫教室外口班级的门牌下骹来做收，害这走廊巷路拢是鸟仔毛甲鸟仔屎。有民间业者知影了后，即马是替学校做3角的专门的班级牌来解决这个困扰。变数学校的环境是真侪囡仔，逐工感觉上痛苦的工课，毋奈规身躯冻干。因为季节的关系，阁会有扫袂了的树叶啊。屏北高中的学生毋有即寡困扰，阁有一项安怎拼拢拼袂清气的垃圾物，就是粉鸟仔屎甲鸟仔毛。鸽子会在楼梯间筑巢，还会在路上看到鸽子的粪便。
这都是造成很大的问题。由于它们数量太过庞大，所以衍生出来一些割害问题也非常的严重。滨北高中是婚教的生态地，学校用真侪心力来应付婚教所带来的麻烦。不过鸟仔的数量实在伤过济啊，安怎拼都拼袂了。前一阵台南一间金属公司去滨北高中参访的时阵，发现有婚鸟会伫咧教室的班级牌顶悬休困，造成教室的出入口拢是婚鸟的屎。所以，因就用纯的金属材料，甲班级牌设计做三角形的，婚鸟都无法度来休，而且甲多样的牌仔也真做校园的特色。我们就用这个不锈钢的材质呢，设计了一个3形的这个结构，让鸟呢它不会停留在这上面。那我们先做了2面给这个校长呢，我们先把它安装好，然后观察了2个月到3个月之内，发现鸟真的不会站在这上面。三角形的一个造型，它就没办法站得住，或是站得久，所以它就会找其他地方。自从班级牌安好了后，走廊就变甲真清气，毋但解决环境的问题，互学生摒扫加真轻松。而且这款防治办法，嘛袂去伤到婚鸟仔，兼顾人类需求甲生态保护。记者综合报道。为着要互老大人会当顶当头壳、顶当树种头啊。家己伫家社区是找老师来教示大车碰洗，阿公阿嬷拢有来学，拢感觉真新鲜。社区的阿姨甲大姊一人一句做伙讨论这编辑作品倒一面是正面。家己关文化基金会配合在地艺术家推广编辑课程，希望偏向社区的生活中会当加添更较侪美感。这个物件吼，互咱有回忆到咱小时候真好的感觉。这时段吼，大家会当运用伊头脑吼。个手会较灵活，大家做伙安尼较活泼。老师一步一步教大家做伙创作一幅作品。社区的时代嘛，为一开始种头仔的练习，连到即摆会当用碰洗车，甚至还有80外岁的阿公，田内底石头无用线，嘛要赶来上课。来这是讲大家做伙要娱乐快乐啊。线都是他们在工作上的随手可得的物品嘛。随手就可以拿起来用手钩织啊，比如说椅子坏掉啦，帮个那个椅子啊，或者是什么都可以利用。嘉义县文化基金会表示，山区的时代大部分拢咧无闲做事，因为少年人拢无伫遮，所以社区嘛较欠一寡新的刺激，透过较好入手的技术课程，替时代增加生活的趣味，嘛互艺术的美感会当伫偏乡拖开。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疫情爆发了后，真侪民众拢改变生活习惯，改叫外送。环保团体即马嘛有甲外送平台合作，鼓励餐厅减用免洗碗碟、免洗餐具。毋过，即个平台餐厅有8万间，参加敢若36间。有一寡店头就表示讲，因毋是无想要参加，是因为外送平台commission抽伤悬，如果会当较强烈，伊的意愿就会增加。咖喱甲白饭搭喺淡的分开，外送点来一份日本咖喱就生成3个免洗碗、3个塑胶筷。本土疫情爆发了后，民众搁较挖靠外送，部分县市的仓库本数增加2成。要按照减量 ，NPO 团体替外送平台制定优先店家认证机制，鼓励餐厅对每一回餐点的一次性包材唔通超过2个。因为我们从一开始创立的初衷就是不希望制造太多的垃圾，所以我们在选择餐盒包装的时候，我们就是优先选择没有用塑胶凝膜的材质，这个是植物纤维。然后其实我们自己实际测试它的密合度也很好，那汤汁其实外漏的问题也没有想象中的那么会发生。希望它的包装是可以能减则减的，所以在一定的数量下，我们会希望大家都是使用更少的包装，但还是可以达到完整而且食安情况下外送的前提。这个平台目前配合的餐厅全台有8万间，头一波得到认证店家36个，占比真少。还未加入的餐饮店表示，会愿意加入餐区减量行列。不过部分情况有缘有难度。不可回收素材有一些还是会多少用得到，可能是橡皮筋啊，或者是贴纸，要把它区分出客人的品相。7756吗？疫情爆发了后，这间公馆市区内的便当店大概1/3的营业额转移到外送。店家认为，外送平台普遍向餐厅抽下35%非常悬。若讲要响应环境友善，一定要搁增加营运压力。若讲平台会当降低抽成，同齐分担环境成本，较会当提悬加入的意愿。记者综合报道。
来关心高雄红龙国菜市场后壁的大路，常常互人偷盗粪扫，真侪停车格拢是粪扫囤规堆。环保局有派人去处理，3天就抓到20部件。清洁人员嘛怨叹讲，这个所在逐天的粪扫拢超过5吨，拢是一寡国菜市场工作人员，抑个附近的民众摕来黑白拼。骑乌托邦的人要黑白等粪扫，当场互环保局人员撞到。老耳这次他跑的不是故意的了。唔但伊半暝嘛有人专工驶车来遮等一包粪扫，甚至出动货车来偷盗。这几天环保局伫红龙市场后面的道路落野处理，因为遮的停车格定定有粪扫堆甲一堆一堆那粪扫场，有时粪扫等伫2台车中，逐工来摒扫的清洁人员真生气。无一天会改善的，逐工都是安尼，因为阮清即阵清了嘛。啊，等者12点多之后，都有人开始在等啊。太油啊，甲水果，这物件是来走入目口。你毋是伫咧市场咧管理的吗？啊，你要互因场外交易的时阵，你来影响到阮做工课啊。啊，阮一天的迄个5吨车，逐工就卡甜啊。红龙市长表示，市场内底有提供粪扫处理场，逐工清运，因有咧管理。不过，粪扫黑白蛋的情形愈来愈严重，环保局连续3天处理，各发25件。亦派员不定期现场取缔，经现场取缔违法多为丰隆市场工作者及附近一般住户。一张单会当罚1200到6000，恐惊罚了过几天，就搁有人来谈。清洁人员建议爱罚较重才有效。记者陈家文为做高雄报道。2021台湾国际人权雅典伫这个月要起稿，雅典的主题包括环境、民主、教育，咧计共有14出电影要伫线顶放送，而且嘛有开放各地头的点头做伙合作，同齐放电影，要互民众伫每一角时拢有机会会当看电影。إنه اليوم في خطاب وراح يعلن راح يتطرق لهذا الموضوع. راح يعلن ايش؟ القدس عاصمة إسرائيل ونقل السفارة. 2018年，美国总统川普的声明，和当时的以色列甲巴勒斯坦搁再发生冲突。巴勒斯坦拉马拉市的市长虽讲办事紧张，也是拍拼做好市长的工作。这是2021台湾国际人权雅典的餐厅电影市长先生的完美晋级。巴勒斯坦其实并没有真正的在国际上是具有一个像以色列一样，有影响力的一个地位。一位市长，我们可以看到他在一个很琐碎日常行政官僚的这个体系当中，如何去体现一个为巴勒斯坦人民争取尊严。以这2年的疫情做主题，向后疫情失控之出，记录巴西 COVID-19 疫情爆发迄当中，中央政府无负责任甲暗藏事实。2021台湾国际人权雅典有14出国外作品参展，为环境、民主、教育来讨论生活当中的人权价值。然后透过线上影展，我们可以很贴近的，你可以在个人装置就可以探触到这些议题，然后透过聚落放映，你可以在你的社区就看到这些片，维持公开性之外，还希望可以发展在地性。2021台湾国际人权雅典10月22到31会使透过线顶的平台来收看，另外还有专台串联放映的活动，专台有34个提出申请的单位，为10月15到11月30。互民众会当伫册店、咖啡厅、学校等等做伙看电影，为生活当中开始关心人权。记者郭冠长随台北报道。新竹迪北新住民差不多有4万人，公所有举办活动，邀请新住民来参加，有故乡的料理，嘛有表演艺术，希望互大家认捌新住民的文化。来自印尼的新住民唱出好听的歌曲。现场有泰国、印尼、菲律宾的点心会使食。主办单位特别准备多元文化的关卡，透过佚佗的方式，让参加的民众更加认识因的故乡。就很有趣啊，对，就是让大家可以认识一下新住民的文化还有食物。很开心，就是在台湾可以认识很多同乡。对，我还蛮喜欢的，这样子让我们新住民可以出来，然后推广给我们台湾在地的人，能够多了解我们新住民的这个东南亚的一些文化。新竹县迪北市这几年来，新住民的人口快速增加，透过举办活动，让民众更加了解异国文化，包括新住民融入在地生活。透过这样的一个活动来了解每一个国家它的文化，还有它的美食，让大家能够一起来参与
一起来了解。台北市连续4年举办新住民活动，希望透过传统表演，甲大家分享，把好新住民展现自我。记者刘君豪新竹报道。镜头来国外来关心疫情期间民众罕会出门，有人就看红鸭册来度时间。即马伫法国介意看日本放假的人变真济，法国的国家图书馆嘛专工伫外壁挂大大幅的日本放假海报。啊，那伫美国纽约的动漫节，是因为即马疫情转好啊，有恢复实体展览，虽然爱遵守真侪防疫措施、防疫规定，也毋过动漫迷毋惊麻烦，人吵。犯罪超级英雄神力女超人的目标来参加动漫节。2006年开始办的纽约动漫节，去年因为疫情停办，今年重新恢复实体展览，吸引真侪动漫迷来参加。Miss cosplaying. I miss cosplaying, dressing up with my friends, coming here as a group. It's great to be back. It's so good to be back. Even with masks, I just found one that went with my cosplay. He wears like this is the real metal looking one. Doing it! 来参加的大部分拢是少年人，除了有打扮真侪家己喜的动漫角色的 cosplay， 现场也有讲座、科幻电影，加各种游戏的试算。虽然因为防疫，爱做过有风声才当入场，来参观的人数也只敢若过去的一半。不过会展中心热烈欢乐的气氛，袂输敢若等到疫情进前。敢有注意到，因摕伫手内现咧看的漫画是日本漫画。法国伫最近这几年正流行日本系漫画。包括好莱坞电影《环太平洋》的怪兽的题材，其中上有名的就是哥吉拉。正主要的原因是因为疫情封城，真侪人无法度出门，就伫厝内看日本漫画。On va dire m'a permis, mais comme beaucoup de personnes, j'imagine, de pouvoir un peu s'échapper. Je pense. Je pense que je pense que c'était ça la clé, trouver que ce soit par les mangas, par la lecture de romans, par les films, etc. C'était surtout de découvrir un ailleurs un petit peu hors de nos quatre murs qui nous semblaient hyper étroits. 得到这部日本漫画流行，法国国家图书馆正门的外壁也挂正大幅的日本漫画海报，这内面有保存几落百年来法国各种的手稿加经典的文学收藏。法国人今年买5100万本漫画内面，日本漫画占一半。Et quand vous mettez bout à bout toutes ces raisons-là, eh bien, on en arrive à un marché manga qui est exceptionnel en ce moment. Qui a plus 135% d'augmentation par rapport à l'année dernière, donc qui double en fait depuis 2 ans, chaque année. Et donc on est sur un marché exceptionnel, j'ai pas d'autres mots. 法国是亚洲以外全世界第2大漫画文学市场。自90年的阿基拉、七良子到即卖一拳超人、怪兽系列，日本漫画和爱看漫画的法国人正喜欢。公司新闻陈伟林编译。啊，那伫美国纽约最近嘛有一场讲是全世界上长的超级马拉松比赛，一个月还阁走袂煞，咱台湾嘛有人去参加。选手是爱伫52天内加5000公里走煞，真硬斗。不过即马比赛冠军已经出来啊，有一个意大利的选手，伊敢若用43天的时间就走煞，等于是伊逐天平均走115公里，真厉害。也意大利国旗走过终点，支持民众也火欢呼。来自意大利的超马选手马卡托，伫礼拜日半暝进前，以无到43天的时间，走完3100英里，差不多4989公里的成绩，得到纽约这项超马挑战赛冠军。伊的助手欢喜甲甲男组会口，讲伊是英雄，现场民众也为现场庆祝。这超马挑战赛的场地也真特别，就伫纽约风球区一间中学的安图人行道街区，走一连是883公尺，爱伫52天内走完5649连，算落来一天平均爱走95.9公里，员讲一天至少爱走超过2座全程马拉松。对参赛者的信心，拢是真大考验。Do you have the capacity to run 60 miles a day, approximately? And how are your feet going to respond to it? How will you recover the next day? Do you have the motivation to get up early in the morning, start at 6 a.m., and go all the way to midnight if necessary? That's just the tip of the iceberg of the problems.
这都市进一步了比赛路线，每一个参赛者都有家己的撇步。来自台湾罗伟明，伫前半段是穿人字形的衬拖比赛，一路伊对马卡托就安排名暂时第二。得到冠军的马卡托是讲，伊逐工其实拢想要提早结束比赛，这段期间伊靠冥想帮助伊完成梦想。If the mind is focused, then you don't have other thoughts or fears or worries, doubt. You try to stay away from these things, and that helps. 唯一一个女性的参赛者是表示，体力确实是一个大挑战。But then the kind of unbelievable thing is that as the days and weeks go by, your body actually does adapt, and you do get stronger, and so. 这项比赛已经25年，虽然无奖金，不过各国歌手只有参加世界上长超马挑战自我，都是上大收获。公司新闻在回应评价。气候变迁造成西伯利亚的永冻土氧气顶面的大陆建筑物地基拢流失去，地层陷落外高气川。毋但安尼尔，科学家即马是表示讲，这变氧气了后会投放出大量的温室气体，会互全球暖化更较吃力。建筑中规个房内已经无法度住人，摇厝向下骹落落去，外高气川。这是俄罗斯西伯利亚中部的雅库兹克，有世界上寒都市的外区。不过，即马当地也受全球暖化带来恶果。Вот здесь вот мы вот смотрите балку вот эту вот сами делали. Подожди, потому что вот потолок вот так вот прям был углом, тоже все вот выломано, затыкано. 居民的厝变形原因是暖化，和西伯利亚永冻土层这几年氧化真紧，地处地层下陷，建筑地基未稳。事实上，不只是建筑，车路、天然气这个管线全部受影响。这几条机场跑道也因为永冻土氧气，正早一块一块碰起来，即马已经无法度使用。Как за последние года меняются тепловые условия, аварийные ситуации и вообще. Если у нас при темпах потепления они сохранятся до 2050 года, то ущерб по Арктике оценивается в 5-7 триллионов рублей. Это только за счет тех конструкций, которые существуют. А мы еще планируем что-то строить. 专家指出，俄罗斯暖化速度是全球平均的2.8倍，地处西伯利亚部分地区平均每年2到4公分的速度下陷，有的所在甚至每年下陷11公分。温度升高，和俄罗斯付出代价，也对全世界造成真大影响。因为西伯利亚长期冻结的太原氧气了后，会释放温室气体，和全球暖化更较紧。当地政府拍算设140个监测站，追踪永冻土层氧气的速度，有防严重事故。不过，要如何阻止这情形，因还无明确的答案。公司新闻徐焕玲评价。天气报你知，今日北部、东半部云较高，是一云高好天，各地早暗较凉冷。若明仔拜四，阁有方面会晚间会变天，北台湾是阁湿阁凉，落雨嘛较明显。方面是影响到拜六上寒，敢若18度。最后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加22度，上悬29度。中部的温度上加22度，上悬31度。南部的温度上加22度，上悬31度。东部的温度上加21度，上悬28度。外岛的温度是20度至29度。感谢乡亲收看，祝乡亲平安顺心，明仔载早起9点，咱再会。